像这样的快闪镜头搭配什么样的音效呢？今天的每日日记一次性给你讲清楚，可以先点赞收藏。好，我们看这个来自印度的这个旅拍短片，开头有一段快闪镜头，那速度非常快。一般来说呢，快闪镜头如果放在片头的话，要带给大家足够的冲击力才可以。那这个地方呢，要想做出足够的冲击力，我们需要搭配一些音效。好，我们在1号转场过渡里面有个快切镜头用啊，里面我们找一个力量感稍微强一点的这种音效，比如说断断续续。我们把这个音效放到轨道上，大家看一下。但是呢，前后它有一个上升和下降啊，所以说前后的那个力量感还是不够的。那么我们就要对它的前后进行一定的补充。前面呢，我们可以放一个戛然而止的音效，这个音效呢就可以弥补断断续续前面的这个空档期。而后面呢，大家看这个波形图，我给它搭配了一个上升停止，而且这个上升停止呢，它的声音要和这个断断续续的这个音色啊不能差别太大啊，所以说三者组合到一块儿。好，我们听一下这一段，刚好这个它停止的这个瞬间呢，切到后面火焰升起的镜头。这个也是符合我之前每日一镜给大家讲的啊，一系列快切的镜头之后要有一个温柔的慢节奏的镜头，这个地方同样也适合这个规则。好，我们看前面啊，我们分析一下画面。前面啊是一个女孩在这种类似于这种绳子上走钢丝的这么一个镜头，然后呢，人物出现啊，要么就是钢琴单点啊，要么就是那种微弱的重击，或者是强烈的重击。那强烈的重击呢，一般是有力量感啊、运动那种视频啊，给那种猛男用的。如果是这种孩子的这种人物出现的话，特别是又在开头，那我们就可以用比较弱的这种重击，或者是钢琴单点来作为开头。好，我们看这个地方，我的搭配呢是这样的思路啊。开头呢，我想就是营造一点点那种时间停止的那种感觉，因此我在咱们的1号转场过渡结尾这个文件夹的12号曲线变速时间停止里面啊，我就找了一个这种类似于时间停止的音效。而且它的开头呢还有一声微弱的重击，我们把它放到轨道上大家听一下。因为它那种下降的那个刚好就和它的这个在绳子上的这个动作就匹配了，我也是有这方面的考虑。但是呢，刚才说了，开头如果说只有这种微弱的重击，可能还不足以带来一点点震撼，但是也不能太过于强烈，所以说我们还可以搭配一个不那么就是力量感的那种重击。然后钢琴单点出现在后面也是可以的，我们放在开头这个地方也可以，我是放在了小女孩出现以后的后面，都可以的啊。然后绳子紧绷的这个拟声音效我在这个地方也放了一个绳子紧绷的拟声音效。就出现了刚才的这个快闪镜头，然后快闪镜头之后呢是火焰燃烧的一个拟声，这个就不用过多说了。然后出现标题，看这个标题是从中间往外散开的这种动画，就可以用咱们1号转场过渡文件夹里面微弱的物时里面的短物时找一个这种不要就是这种，因为在火焰上面嘛，咱们不要突出这个主题，但是又不能给它特别重的音效，就用这种微弱的物时给它稍微带一下就可以。你看这个地方我就放了2个一模一样的轨道的这个微弱的物时，我们听一下，有一点点像风的那个在吹火的那种感觉放在这个火焰的上方呢就非常的合适。这个短片的原来的这个音乐呢，是从这个快切镜头火焰之后呢慢慢起，它的音乐的名字叫 Fireborn 这个音乐我识别出来的，我们听一下，它后面基本上就没有搭配什么音效了就是它一首音乐在铺垫后面的素材。当然这是一种情况，我呢为了让大家学会更多的音乐技巧音效的技巧，然后我又做了另外一版风格的音效，我们等会儿一起学习一下我们先听一下它这个原版的声音，好吧，从头开始。
这是前面这一段，27秒前面的原版的音乐就是这样的啊。然后我们把原版的音乐先关掉，我给它搭配了一个就是后面的另外一种风格的这种感觉的啊，大家一起学习一下。首先呢，我给它铺了一层底，什么底呢？因为这个男人从这个火焰过来以后，这个男人头上啊头发在吹动，所以说呢，底子就要有一定的微风的这种底音。这个微风的底音呢，是在咱们的5号底音氛围环境音里面有一个，我归类了一个旅拍风景打底啊，这里面有一个我挑了个这种声音，大家可以一起听一下它的这个打底的声音。是不是带点那种微风的感觉啊？这是打底。接下来呢，我们因为它后面的素材呢都是比较这种，你看它的调色也好啊，然后它的画面的镜头感也好，都是比较那种略带一种神秘的平静的那种氛围。所以呢，我又在这个10号旅拍风景打底这个神秘平静的氛围里面挑选了一个神秘平静的氛围音，铺到这个分声的下面啊，我们一起听一下。那种气氛那种感觉就有了，但是还缺少音乐啊。音乐呢，我们同样是在咱们的短配乐里面啊，我给大家总结了这种旅拍开场的这种音乐，大家在里面找一个和影片调性相符的，和你拍摄素材情绪类似的这种音乐，然后放到这个地方。我挑选了一个叫这个音乐啊，咱们一起把这个3个底音、氛围音还有音乐在一起啊听一下。是不是就是跟作者原本身的那个音乐又是另外一种感觉啊，并不是说我的这个有多好，就是我给大家带来一种思路啊。这种如果说是不想要这种比较高昂的这种音乐的话，那么神秘平静的氛围啊，微风打底，然后配一个旅拍开场的这种带有钢琴的又带有这种弦乐的这种慢慢起势的这种音乐，也是可以用作旅拍的这种音乐的搭设啊。这个地方大家看，在这个快速车流的这个地方呢，我还搭配了连续分声车流，这个音效呢也是在咱们的8号连续务实里面有一个连续分声车流啊，我也都全部都中文命名了。大家看到这种镜头其实只要搜索关键词，在我的音效库里面就可以找到对应的音效是非常的方便的。好，我们整个看一下我给这个短片搭设的这么一个音效的设计。OK， 那这个音效的整个的这个工程文件呢，我也会更新进我的音效课程里面凡是购买了我的音效课程，包含音效库的那个链接的，都可以免费领取这个工程文件。这个工程文件呢，虽然是这个 Final Cut Pro 的，但是我也会去录屏，大家可以跟着录屏。如果你是其他剪辑软件的，你看着这个录屏也可以去学会这个音效的一个位置的搭放和层次的设计，好吧？OK， 这就是今天每日一经的全部的内容，我们下期再见。